有很多朋友都喜欢吃这种带汤汁的青椒肉丝，这个时候需要做一个什么呢？我建议大家可以适当的放点这种甜面酱，增加一种酱味，这样的话你用这个汤汁来泡饭是非常好吃的。但是这个甜面酱一定要给它稀释一下，因为它是比较干的，这时候我们可以加少许的花椒酒或者是水或者是料酒给它做个简单稀释一下。你不稀释直接下去的话它很容易糊掉，因为它太细腻了。好就可以了，稍微只加一个东西，甜面酱。锅烧之后倒点油，我们还是一样的重复来制这个锅，因为我们是一锅盛菜，不然肉丝下去直接夸直接粘在锅里，一定要制锅。好，把热油倒出来，开小火来点凉油。好，这边直接下了我们肉丝，现在开最大的火，快速给它炒散。然后最大的火快速给它炒散，炒散的时候我们加点姜米蒜米，好，这个时候要下入我们之前调好的甜面酱，喜欢吃的带汤汁的朋友可以加点，如果你不喜欢吃太带汤汁的话就不要加这个甜面酱了，下入青椒，好，沿着锅边喷点清水，好，开始调味，给点点盐，来点白糖，少许的生抽，好，出锅以前我们勾点芡粉，出锅。好，我们刚炒好的时候它不会有特别多的汤汁，放一会儿汤汁自然就会出来。